并联式的驻车空调到底好不好用？很多兄弟问我这个话题，今天的话就跟大家来一一的做个解答。说这个话题之前呀，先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这个车坏了，到现在还没修好。我不知道售后什么时候才能把排气管发过来，没办法，只有耐心的等着吧。并联式的驻车空调呢，就是在原车的空调管路上咔嚓剪掉，然后加了一个三通，外加了一个电动压缩机，用来代替原车的皮带轮压缩机。然后呢，它利用的是原车的电子风扇和原车的一个蒸发箱。并联空调是所有的空调当中最便宜的。那么很多兄弟问我这个能耗到底高不高？我觉得吧，就像我这种6度电的电池，夏天用2个晚上没问题，白天的话是8个小时啊，白天8个小时就没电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白天这个太阳一直在暴晒的情况下，空调的压缩机在不停的工作，所以能耗特别的高。晚上的时候呢，由于没有太阳的暴晒，当车内的温度达到设定值的时候，它就会跳掉了。然后高于你设定值的时候呢，压缩机才会工作。所以说晚上是非常非常省电的。当然了，不管什么空调，只要是白天都是非常非常耗电的。像我这样的空调呢，用在什么样的车上啊？就像我这种4米2的轻卡，然后没有天窗的，比较适合。因为我不想去开顶挖一个洞，破坏车顶的一个整体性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面包车、依维柯货运版的这种依维柯，面包车比较适合。因为它外面压根就没地方装外机，只能用并联式的，是吧，兄弟们？当然了，如果你有天窗的话，还有一种选择就是装吸顶机。吸顶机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但是的话呢，不适合我们这种，因为我想装一个生活舱。如果装了吸顶机的话呢，我的生活舱就没地方装了。吸顶机的话，我觉得像大车子带天窗的，还9.6米半挂啥的，可以装吸顶机，也可以挂外机。我们这种小车压根地方就太小。看一下，就一个压缩机。只能看到一个压缩机，其他啥都没有。我这个压缩机装在这个大梁上的。然后电池这有2块，2块电池，10度电的，1块4度电，1块是6度电的。这上面我要装生活舱了，兄弟们，再过几天，等我车子修好，我就去浙江的金华去装生活舱。到时候这个地方往前全部给它造起来，里面的空间还是可以的。到时候我还得想办法里面装一个空调。然后具体的方案暂时还没出来。像我这种空调到底凉快不凉快，用起来效果怎么样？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们，白天的话，只要用隔热膜把这个玻璃给它挡起来，一点都不会热，身上是滑溜溜的。有车载空调的兄弟们就知道，没有空调晚上睡觉身上都是黏糊糊的，有空调我们一夜到天亮身上是滑溜溜的。所以说呢，区别就在这里。这边是一个控制面板，按一下就可以启动空调了。这是白天瞬间启动的一个功耗，600多瓦。我这个压缩机是700瓦的，兄弟们，700瓦的。当这个驾驶室的温度降下来的时候，这个功耗还会降低。我现在才刚打了一会儿火，我们再看一下现在的功耗。现在的功耗是575瓦。随着这个温度的降低然后这个功耗也会随着降低。正常夏天的时候应该是400多瓦到500瓦。那么你们自己算嘛，就算500瓦平均，是吧？10个小时5度电，然后基本上白天的话，如果夏天温度特别高的情况下，这个瓦数降不下来，能达到600瓦，那么就是一天几个小时8到10个小时，10个小时左右，6度电就没了，6度电就没有了。然后晚上的话，确实2个晚上用不完。那么很多人说装电瓶车的电池好还是什么电池好？电瓶车的电池要记住，它不能支持大功率的充电和大功率的一个放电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发电机充电有时候高有时候低，就会造成那个电瓶车的电池鼓包，明白吧？那电瓶车的电池能不能用？当然能用如果你用电瓶车的电池的话呢，记得装一个行车升压充电器，然后通过那个升压器可以控制电流大小，设定一个满足电瓶车电池充电的一个电流，这样子才能保证你的一个电池安全。如果预算充足的话，当然还是磷酸铁锂电池最好，千万不能买3元锂电。3元锂电池就是给自己埋下一颗地雷，一旦起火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那磷酸铁锂电池的话，它不会起火，知道吧？不会爆炸，最多只会冒烟，那也是你在撞击的时候它才会冒烟，你不撞击它，它不会有任何的问题的。
而且寿命长啊。一个电池循环2000次以上，你们算一算，我们一天循环一次，1年365天，是吧？你到冬天的时候要好几天才充一次电，压根一天就循环不了一次平均。所以说啊，它又支持大电流的充电和大功率的一个放电，可以配大功率的一个充电器，在短短的30个小时就能给这个6度电给它充满。那铅酸电池的话，你得充多长时间？6度电。我们电瓶车的话，1、2度电你都得充1个晚上，是吧？如果说6度电的铅酸的话，得多重啊？那不得最起码100多斤呀，100多斤还不止啊。铅酸是磷酸铁锂的3倍，我的6度电是40公斤，如果是3倍的话120公斤，200多斤，要200多斤铅酸的这个重量受不了，我们这个车压根就没地方放。所以说磷酸铁锂最棒的。然后看一下啊，现在的温度已经降下来了，这个时候空调的功耗是447瓦。当然了，这个季节有关系，现在的外面的温度啊不是太高，如果到夏天的时候，这个功耗可能会更高一点。听一下声音，嗡嗡嗡的，这个就是车子的原车电子风扇的一个声音。这个声音的话还好，不是很大。然后我把这个生活舱装上啊，我打算在生活舱里面再装一个空调。然后我想装那种就是帐篷式的那种一体机，兄弟们知道那种一体机到底行不行呀？很多人说效果不好，但是的话，我觉得我的生活舱、睡眠舱里面空间不大，如果装一个一体机，我觉得应该会有点效果。我到时候呢会给兄弟们先试一试，好不好？我先尝试一下，对吧？我先来当一个小白，先试验一下子，看看那个到时候搞起来到底行不行。听到没有？电子风扇没有了。现在就是温度达到23度设定的一个温度，它跳了。现在就是一个出风口的一个声音，没有了，看到吧？我们看一下这个酷冷机的一个功率。这个空调停机过后啊，这个风扇的功耗只有30瓦，这个30瓦的功耗是非常非常低的。这个并联式的空调我是在山东的潍坊装的。我告诉你们啊，山东那边装空调是最便宜的。你在江苏、浙江、上海这边试试看，并联式的空调没有多少人会装，而且特别的贵。如果要装的话，你们配个货去山东的潍坊，山东的物价人工是最便宜的，知道吧？那个现在没办法了，我只有待在家里面等我的排气管，等售后排气管到了，我去把排气管换上，看看能不能把车子的毛病修好，我都急死了。修完车子过后，我就要去浙江的义乌装那个睡眠舱了，然后到时候给兄弟们展示一下，看看这个玩意到底行不行，实用不实用，然后睡眠舱里面的空调装上，晚上睡觉到底凉不凉快。我先去吃这个螃蟹，这个螃蟹到底好不好吃，我先尝完了过后的话，给兄弟们探完路到底行不行，我再跟你们说。我是一个特别能折腾的人，这个车啊已经打造成了一个乞丐版的房车，但是呢，像那种什么柴油发电机那么大的巨大的柴油发电机，你们千万不要模仿，那个东西压根就不实用。我是夏天用2个月，我就得给它扔在家里面，放在车上太占地方了。然后就这样吧，兄弟们，其他也没什么话好聊了。等我生活上做好，我再给你们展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